Hello， 亲爱的各位朋友们，大家好，这边是捷峰之洞。如果大家近期有在研究 Brembo OEM 卡钳的市场会发现说有非常多的 Brembo 官方卡钳 OEM 的，也就是说为其他车厂所设计的原厂卡钳呢，开始会有陆陆续续有除了意大利之外的产地，例如说 Made in China， 或者是说墨西哥。那其实墨西哥呢，从2015年开始Brembo 就有开始设产线，并且开始制造。可是呢，它可能会比较局限于说，例如说特斯拉的 F50 四活塞，或是一些可能比较基础的性能车、低阶的性能车的原厂卡钳，会来自于墨西哥。可能例如说像是玛莎拉蒂也有 F50， 包含特斯拉的 F50 也是如此。那其实呢，在近期陆陆续续有一些卡钳开始流入改装市场，进行改装到其他的车，是来自于墨西哥的，我们简称为墨西哥三雄。分别有哪些卡钳呢？那我们这边再分别介绍是哪三雄。来，这一款红色的，它叫 CTSV， 是凯迪拉克的原车零件。那这一款呢是 CT5V，并且呢，要是黑翼版本才是这款卡钳哦。不然如果说是一般版本的，它是一个相对比较阳春一点的卡钳。那另外还有一款，第三款是各位可能会比较常见到的，是 Z06， 也就是雪佛兰的 C7 那我们可以看一下，它们一样都有原装盒，这是美国剧院公司出品的，以及料号等等。那我们可以开始具体稍微跟各位介绍一下它有哪些优势特点，以及跟意大利制的卡钳有什么不一样。那这款 CTSV 呢，它跟意大利制的 ZR1 呢大小是一样的，可以稍微给各位看一下。黄色这组卡钳呢，是各位最常见、最热门、最普遍的 Brembo ZR1。那我们可以稍微看一下。它们的大小差距是比较大一点的，就是 ZR1 跟 ZR1 的差距。这款 CTSV 呢，它跟 ZR1 是一样大的，那也有一样的优势，就是说它在不需要显牙角的情况之下，就可以下到410的碟盘，非常的大。那如果说像 ZR1 呢 ，ZR1 在不显牙角的情况之下，只能到380的碟盘。那如果要到400，它这边的肉会非常的薄。如果是 ZR1 的话，那 CTSV 这款卡钳呢，它是可以直接下到410的碟盘的，是不需要显牙角的。那当然也有一些不一样的点，跟 ZR1 不一样的点。它的活塞呢，意大利制的活塞其实跟各位看到一样，它是属于黑色的，比较黑的，有做一些阴阳处理的。那各位如果说可以看一些我们前面分解意大利制 ZR1 跟 ZR1 的影片，是属于铝色的、金属色的。那可以看到它是属于一般的活塞，它的外形跟 ZR1 是一样的，可是它是属于一般的活塞，它并没有做通风活塞。通风活塞是指这样子。那我们可以看到在油封上面呢，一样有 Brembo 的专属色标。那这个色标其实就是代表 Brembo 的料号，除了是防伪的一个象征之外，这个色标呢其实是代表油封的料号。这个小知识可以跟各位科普一下。那防尘套也一样，防尘套一样，富有 Brembo 的特性，外面非常的坚固硬实，里面非常的有韧性，是属于非常耐用的标章。那我们可以值得看到一个看点，也是分辨墨西哥卡钳与意大利制卡钳不一样的一个小特色。我们可以看到插销的部分它们是属于像这样子比较圆弧状的，并且呢是银色的，比较圆弧状的，并且是银色的。那如果说是以普遍意大利制的刹车卡钳可以看到像 ZR1 呢，
它是黑色的，然后并且它比较没有那么的圆，这边也是直的，并且填满的。只是说 ZR1 可能是直的方向是这边，如果说是 ZR1 直的方向就会是上下。那接下来呢，我们看回本体。其实本体的部分呢，这边就有写，来自墨西哥 Brembo 的钢印。那它一样，原车凯迪拉克的脚位，只是说如果说你要改到市售车上面呢，你下面的脚要显掉，搭配转接座。那它的使用的规格，碟盘规格呢，它可以一样，厚度呢是36mm，那摩擦面呢，适合它摩擦面的，可以从68mm一路到85mm，一样，你可以针对你的需求以及预算，可能你要配65mm、68mm、75mm、85mm都是可以的。那至于说这款卡钳呢，叫它 CTSV。大家可能会有点陌生哦，有点陌生。可是呢，如果说以目前对岸刹车界有给它一个称号，叫做大 V， 叫做大 V。那台湾呢，目前是没有针对它去做一个名称上面的定义的。那其实会选这颗卡钳呢，除了说你今天可能你铝圈超过19寸，可能你是20寸。甚至更大，你想要更塞满你的铝圈，又不想要显牙角，然后呢，喜欢它的外形，可以选择这款卡钳作为搭配。它是属于非常优秀、高 CP 值的刹车卡钳，并且呢，它虽然说外形跟 ZR1 一样大，可是它的价格相对 ZR1 又会更亲民一些。那接下来呢，我们看为 CT5V， 那黑翼版本的，可以看到它与 ZR1 也是一样的大小，与我们常见 Brembo 意大利制的 ZR1 是一样的大小。那包含跟刚刚前面提到的 CTSV 大小也是一样的，那它的话特点就跟 ZR1 一样。它是属于通风活塞城堡类型的，然后与我刚才讲的一样，它与 CTSV 一样，活塞呢是属于这种黑色比较黑的颜色的，跟正常意大利制的铝色呢不一样，因为它有做多的阴阳处理。那包含说油封呢一样带有3色色标。防尘套也一样，这部分呢，在油封活塞防尘套里面，它其实与意大利的制造的工艺水准呢，其实并没有说有什么明显的差距。所以说，我相信在性能以及耐用度、寿命上面，与意大利制的是没有什么高低之分的。因为如果说像我们过去，这个我们不是在讲坏话，只是说实事求是。那如果说以我们过去可能在分解一些由 Brembo 授权给南京的代工厂制造的卡钳 OEM 卡钳，例如说可能出现在一些理想啊、蔚来啊身上的刹车卡钳，可能相较之下会有比较明显一点的粗糙成分在于油封活塞防尘套上面。那这个我们就先不细说，我们一样回归到我们的主题。那 CT5V 呢，一样在钢印上面，来自墨西哥 Brembo 的钢印。那其实在细节处上面，本体的细节处上面也处理的算是非常的优秀，那其实如果说以这颗卡钳呢，在售价上面，其实我个人认为，没有太大的优势。因为它其实呢，它的外形也好，条件也好，它跟意大利的 ZR1 是差不多的，甚至可以说几乎是一样的。可是重点来了，在价格上面
相对于意大利制的 ZR1， 目前是没有太大的优势的。我所谓的没有太大的优势，是它一样比意大利制的 ZR1 便宜一点点，可是它的一点点就是差不多几千一万，所以说我相信喜欢 ZR1 的朋友们不会因为价格而选择这款 CT5V， 这个是我给予它的评语。所以说，通常这个目前是相对比较没有优势的，比较有优势的是这款 CTSV 大 V， 因为有 ZR1 的外形霸气，然后免洗牙角就可以搭配到400/410的碟盘，然后价格呢又相对于意大利制的 ZR1 便宜很多，只是没有通风活塞。那还有一款第三雄，我们现场目前没有，可是有机会我们会补拍，我们稍微讲一下它的优势、它的特点。目前我们手头上这一颗是意大利制的 ZR1， 可是我们先不要看圆柱，不要看插销，我们稍微跟各位讲一下，如果说是 Z06 的话呢，长什么样子，有什么优势，有什么特点。那它的大小呢，跟意大利制的 ZR1 一样，就是相较于 ZR1， 相较于刚上述的两种卡钳呢，比较来的小颗一点点。可是它有一个特点，它的活塞呢是属于通风活塞，Z06 就是雪佛兰的 C7， 那通风活塞通常代表了较高的散热品质，以及出色的制动力道。那么如果说你今天是想要用相对比较便宜的价格去入手相较于比较高阶的竞技取向的卡钳，可以选择 Z06 的价格呢，墨西哥产的 Z06 雪佛兰 C7 的价格呢，又会相较于意大利制的 ZR1 跟意大利制的 Z06 便宜蛮多的。那你如果说是墨西哥 C7 的直径、摩擦面、厚度等碟盘规格，它其实它的条件跟意大利制的 ZR1 是一样的，碟盘呢是咬到34厚，咬到36可能会过紧，甚至卡钳需要做一些其他的加工。那摩擦面呢，你可以一样，你可以选择65、68。那定制盘的情况之下，你可以选择75甚至85。可是我个人会不建议，因为你如果说选择85的摩擦面积的来鳞片以及盘宽，你活塞打的位置可能会偏上一点。那这部分我们先前的影片有讲过，在这边就不多做这部分的赘述。那在这边再补充一次，如果说各位看到原装盒上面是写 AC， 或者是说 GM 也好 AC 也好，他们的身份呢是属于美国汽车的零件供应商，简单来讲就是贸易商。那所有的产线制造商工厂呢，全部都是 Brembo 官方。 OK， 那这边还是要再一次提醒各位一下，墨西哥产的刹车卡钳可不可以买？可以买。那有什么特色，有什么区别，也就是我们今天这部影片介绍的重点。那当然还要在这边特别提醒一下各位，提醒一下大众，还是有人在趁这一波的机会去以假充次。例如说大陆的抖音做刹车的或是玩车的，会有提醒说墨西哥制的某几种刹车卡钳哪些有假的，哪些不要碰。那这部分我们就在这边就不多做赘述，有兴趣的朋友可以自己去查阅一些资料。我们只能把所有官方的正品拍摄出来，打假不在我们的责任范畴之内。我们只需要告诉大家我们的是正品，以及正品怎么区分、怎么看，仅此。那我们今天的影片就差不多先到这边做一个段落。
那如果说有任何问题还是不明白的东西，或是有任何需求，欢迎随时联系我们。那么今天我们的介绍就到这边。如果说呢有任何的问题跟需求，欢迎随时联系我们，可以在底下留言，也可以说直接搜寻我们 Facebook 杰峰制动，私讯我们的官方粉丝专页，也可以直接加我的 Line 的 ID 是5612768117，谢谢各位啊。